很多师傅不知道电动扳手还有这样一个隐藏的功能，只需要把原先的实心四方轴拆下来，换上这样一款六角空心四方轴，怎么拆的再怎么装回去，这样我们的电动扳手就可以安装各种六角柄的劈头钻头去当做一把电钻使用，同心度也非常的好，特别的方便。